我们知道京城内城啊有九个门，您知道吗？在清代这每个门啊都有自己专门的作用。今天啊我就给您说的说的。首先啊是正阳门，也就是咱们所说的前门，这是专供皇上走龙车的门。皇上什么时候走呢？冬天一趟去天坛祭天，惊蛰一趟到新龙潭啊耕地，都是打正阳门这儿走，一年呢就两回。然后啊咱再说崇文门，这个啊是走九车的门，与此同时啊这是收税的地方，凡是过往的商人呢都要跟这儿交税。和珅呢他不止当过九门提督，还在崇文门啊干过税监呢。接下来啊是宣武门，也叫死门，因为这宣武门外边啊是菜市口刑场，那是砍头的地方。这死刑犯的囚车呀都要打宣武门这儿过。在这宣武门城门的洞顶上啊刻着三个大字，叫后悔池。什么叫后悔池呢？您看这犯人啊他死到临头了，这时候说，哎大哥我错了，饶命，别杀我，您说这能有用吗？后悔啊也迟了呀。咱再来看阜成门。阜成门啊在明清的时候是专门走煤车的。这运哪儿的煤呢？京西门头沟。京城使用的煤啊全是门头沟的。阜成门这门洞顶上啊也刻着东西呢，您猜是什么呀？它肯定不能刻一块从地里挖出来的煤呀，而是一只煤花，您好好品一品。跟阜成门东西相望的呀是朝阳门。朝阳门的城门洞顶上啊刻着一个谷穗，您猜这门是走什么的呀？它是专门走粮车的。那时候南方的粮食啊往京城运得走通惠河，运到通县然后再进城。朝阳门在东边不就正好走粮食了吗？朝阳门北边啊是东直门，这是专门走砖瓦木材车的，这没什么可说的。但是和东直门相对的西直门啊可就有意思了。西直门啊是用来走水车的，每天呢专门往皇宫里边拉玉泉山的水，所以门洞顶上啊刻着这水波纹。可是为什么是玉泉山的水呢？这宫里边水不能喝吗？哎，玉泉山顾名思义，这山上啊泉眼多，泉水多。泉水多到什么程度呢？据说这斗大的泉眼啊成群咕嘟咕嘟的往出冒水。有一回啊这乾隆去玉泉山，他尝了尝这玉泉山的水，他觉得清冽甘甜，哎呦不错哦。但是这水是有多不错呢？乾隆啊想了一办法，他找人啊给他造了一个小银斗，他打算用这个斗啊来称水。然后乾隆呢命人去取全国各地有名的泉水，然后啊挨个把这个小银斗装满了。他呢把这个小银斗加上水的重量给称出来，然后再减去银斗的重量，剩下的不就是水的重量了吗？经过称量啊，这玉泉山的水它最轻，而全国其他地方的泉水呢都比玉泉山的水啊重。古人认为啊这水越轻它就越是好水，所以乾隆认为啊玉泉山的水那是大自然的恩赐，这必然得多喝呀。所以从乾隆帝的时候开始啊就打造了一辆水车，由专人掌管，每天呢从玉泉山取一车泉水，用一头毛驴拉着专门往皇宫大内送。当时这辆水车啊车头上插着一面小黄旗，一路啊都走在路的中间，黄旗啊就代表着皇家的威仪。别的人马看这辆车啊通通都得让道，哪怕是亲王的阵仗那也不敢挡这辆黄旗水车。每天夜里啊这辆车经过西直门就进京了，这城门啊还要专门为他开关一回。甚至在军阀乱战的年代啊这辆水车照行不误，敌对双方啊也没有刁难过这辆水车，所以啊天天出现这辆驴拉的水车当时也是京城的一大奇观了。这水车一拉呀就拉了200年，一直拉到1924年。说完西直门还有德胜门和安定门。德胜门啊是出兵走的，这好理解，预祝德胜归来嘛。而安定门呢是收兵之门，打完仗了呀打这儿回，所谓回兵安定。另外啊这安定门它还是专门走粪车的地儿，出了安定门啊就是地坛。地坛现在啊是个公园，那个时候啊地坛是北京主要的粪场，这个呢咱就不展开聊了，我这儿啊都闻见味儿了。